都在拼尽全力。好了，结束了 ，KO， 这是完全 KO， 直接 KO， 直接 KO。韩国双冠王来中国踢馆，扬言不拿冠军绝对不回国，结果不料刚开局十五秒就被中国小伙一拳干趴，躺在地上怀疑人生。也是2018年韩国泰拳67和71两个级别的双料冠军，我们掌声有请来自韩国的朴俊赛。好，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比打小日本还要精彩的一场暴打韩国棒子的精彩对局。小日本子固然令人讨厌，但韩国人的恶心观众朋友们那是更令人作呕。就比如说眼前这位美女高举的国旗，我们仔细一看，这完全就是我们中国的太极八卦图。没错，这帮卑鄙的韩国人观众朋友们什么都喜欢偷我们中国的啊，连国旗自己都不会做。好，往出一看，正在出场的选手便是韩国的泰拳双料冠军双冠王，年仅23岁的朴俊赛。好，这个小子很年轻就已经是双冠王了，这一次来中国更是夸下了海口，立下了誓言啊，表示不拿一个冠军不成为三冠王绝对不回韩国。但是观众朋友们，他敢来中国踢馆，那他已经提前输了一半了。来，我们掌声有请中国响雷神剑刘翔明。没错，本场比赛迎着韩国棒子的小伙正是眼前的中国小将刘翔明。他综合实力极强，可以说是毫无短板，标志性的右手平勾更是堪称一绝，威力十足。生涯战绩12胜3负，而且最近的刘翔明是6战全胜的一个状态，势头正猛。所以说本场比赛这个韩国选手啊，完全不需要研究战术该怎么制定啊，直接研究自己的本地在哪儿买就可以了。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为您呈现的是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郑州站的比赛。我们今天的解说嘉宾是资深赛事评论员蔡之贤先生。大家好，我是蔡之贤。好，我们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是 WLF。 这是刘翔明的一记拳。观众朋友们，刚开局15秒，这个韩国双冠王在韩国是出了名的快。观众朋友们，我真是没有想到他原来是躺下啊倒得快。我现在完全可以怀疑啊，对方的双冠王是不是在韩国打的什么少年组或者儿童组，打的都是小孩吧，这实力有点太弱了。挑战资格赛的第一场半决赛，现在已经完全进入这个刘翔明的节奏当中。刘翔明的后手拳的迎击特别的准，幸好这个我们的韩国选手恢复的也蛮快的。对，再多介绍一下这一位韩国选手，目前是在他们韩国 MAS FC 的65公斤级排名第一，第一次到国内来比赛。他们整个拳馆是隶属于韩国的泰拳协会，所以未来刚刚那韩国人也打了一个迎击，打蛮准的，打到我们的刘翔明的下巴。这两个人的节奏比较快，是没有让我们有这个碰到，没有机会了。两个快拳，刘翔明的拳更准更重一点。虽然说这个韩国选手是双冠王，而刘翔明啊一个冠军没有，但是本场比赛目前我们看，无论是拳法上还是气势上，刘翔明是遥遥领先。刘翔明就如同下山猛虎啊，出拳精准且犀利。好，你看对方是频繁的搂抱我们，现场裁判也警告对方2次了，还在搂啊。如果仔细看这个韩国选手啊，他的前腿在不断的点地板啊，这典型的一个泰拳风格的一个特色。对方的双冠王两个冠军啊都是泰拳冠军，打十个八十八人赛，第一轮呢就被日本冠军泰拳给 KO 掉了啊。所以其实呢他的一个抗击打能力是还没有完全恢复过来的，我们刘翔明可以好好的利用一下。那刘翔明在泰国站呢对方泰国选手阿里算也是用接腿摔限制对方的腿法，然后拿下精彩的 KO 胜。今天这场比赛呢，刘翔明很有机会再拿下一个 KO 胜。看这趋势有点像啊。是。现在是用刘翔明是用他的一个万兔的迎击，万兔的迎击会比单发的迎击来得好一点。好，还有10秒。现在蓝方云仔用头仔来做试探。好，双方第一回合比赛结束。
那注意看的话，对方啊还穿了一个红色的裤衩。那原本对方是想讨一个好彩头啊，想讨一个吉利的彩头，但是没有想到，红色裤衩变成了血光之灾。好，接下来准备看一下双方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待会儿不要认错了，红方选手白色短裤，中方选手刘晓明，而蓝方选手红色裤衩便是韩国的泰拳双冠王楚京仔。我想到这个引擎就是刘晓明的万步引擎，出两拳会比单用后手拳来的好一点，因为呢前手开路的话呢，会让后手更容易打穿对手的防御。这是各位观众可以多多练习的。刚才的第一场半决赛，目前大家知道65公斤级的世界金腰带在王鹏飞的手中，是按照我们的赛制规则拿到之后，他要接受这个其他选手的挑战。是。那获得这个挑战资格的话，就是要参加我们的这个挑战资格赛。是前手的一个组合，而且是先出后手再出前手的一个干打，用这样的一个变化让对手会猝不及防。这个第二回合其实双方都还没有做西法，虽然这个泰国这个韩国人是打泰拳的，但是今天西法都还没做出来。对，第二回合双方的节奏呢是慢慢缓了下来啊，刘晓明不着急啊，因为我第一回合已经拿到了巨大的优势，已经拿到了一分，该着急的是后手，该着急的是对方而不是我们。再前我们说韩国人非常恶心啊，喜欢偷东西，没错啊，他们喜欢偷我们中国的文化，现在这帮韩国棒子对我们中国的文化偷取和窃取已经到了明目张胆的境界啊！说什么春节、端午节、中秋节啊，还有什么各种节日都是韩国人发明的。前两年说我们中国武术是韩国人发明啊，近两年更过分了，说我们中国散打是韩国跆拳道演变而来。观众朋友们，这帮韩国棒子真是不要脸到了极致。所以没有错，刘晓明给我狠狠地打，狠狠地打这个韩国棒的脸。哇，这一次呢刘晓明就是加强他的迎击这一招，所以呢看起来这一招真的是蛮管用的。对，那刘晓明的拳是不管在任何距离呢他都能够打到对方，能够很顺利的发力，这是他的一个特长。然后刘晓明的身体控制的非常好，不管是迎击啊或是防守反击，最后的两针，哎，又有了，这抓对手控防的状态太好了。好，双方的比赛马上来到第三个回合。那么在第二回合，刘晓明是放慢了节奏，缓解下了体能。那这样一来的话，第三个回合恐怕这个韩国棒子他要危险了。我觉得他现在应该祈祷啊，祈祷自己不要被打死。赛前，这个红色裤衩的韩国选手扬言啊，说不在中国拿一个冠军，不凑够三个冠军呐，绝对不回韩国。你以为我们中国是菜市场吗？你以为我们中国的冠军是萝卜白菜，说拿就拿吗？他太天真了。这场比赛迎战他的小将呢，刘晓明啊，白色裤衩的他没有任何冠军，而这个韩国选手是双冠王。但是我感觉啊，他在刘晓明的面前啊，就像是一个陪练啊，像是一个人肉版的沙包。所以被成功之后呢，立刻把这个阵脚给稳定算来。对，他恢复的还是挺快。好，松手不错。现在我们的韩国选手用泰式的节奏跟刘晓明打，其实是都比较吃亏一点。啊，这个是为什么？因为这个节奏太慢，而且太单调了。但是呢，他最刚开始接受就是泰拳的训练，所以他又回到他这个原始的一个习惯动作去了。他可能觉得用这个节奏的话，他自己更顺一些。是，因为毕竟第一局的那个节奏快了之后，对他也不是很有利。他刚出道的时候左腿没有拳，那后来呢，因为韩国拳击也不错，所以多练了一些拳法，来让他有现在是比较好的表现。前手这个绝活，双方在前手的互拍，互相拍对方的拳，这是在拳击常用的一些技巧。哦，漂亮，又是一个一击打了，倒了，哇，这个后劲真强。好，看到这一幕，我相信屏幕前的您啊，那是相当的开心了。那当然，我也是发自内心的感到开心。
观众朋友们，我是接受过专业训练的，一般情况下我是不会笑的，除非啊看到这个韩国选手这么狼狈啊，除非我忍不住了。好，刘翔明想要一鼓作气拿下对手。那韩国选手和日本选手有一个共同特点，就是韧劲很强啊，很扛打，很扛揍。他们天生就是健骨头、健皮子啊，如果不扛打啊，肯定不行。所以说呢，天生就扛打。箍紧了，还有第二次的警告了。对。啊，刘翔明的后手拳再往内缩一点，再准一点。扣分是吧？是吗？是要扣分吗？估计。还有10秒，躲过了，应该 saving by bell， 就是被林生给救了，不然就是会被 KO 了。好，我们听起来是比赛铃声结束，但是观众朋友们，对于韩国选手来讲，那是抓住了救命稻草。他心想，铃声终于响了，我终于不用再挨揍了。没错，本场比赛我相信这个韩国双冠王这个小子、已经被打到不想再打了啊！我估计他也后悔来中国了。赛前他表示，不拿一个三冠王，不拿一个冠军呐、绝对不为韩国。我现在给他一个机会收回这句话，我相信他会立马撤回。好，最终结果，让我们恭喜刘晓明拿下了这个韩国小棒子，韩国的双冠王。那同时们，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